不同时间咳嗽，不同食疗方。中医说，肺主呼吸，跟咳嗽关系可大了。不同时间咳嗽，原因可能不一样。别再傻傻分不清了，今天教你3招，对症下药，轻松止咳。1. 晚上咳，可能是肺虚在作怪。你有没有过这种状况？晚上一躺下就咳嗽不止，咳得睡不住觉，凌晨还常常醒。这可不是闹着玩的，中医认为这可能是肺阴虚。肺阴虚就像肺部缺水了，前燥，容易受刺激，所以咳嗽。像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气喘这些老毛病，更容易在晚上咳嗽。怎么办？试试百合银耳汤吧。百合润肺止咳，清心安神；银耳滋阴润肺，还能帮你睡个好觉。做法简单，百合30克，银耳15克，加点冰糖，炖煮到银耳软糯即可。注意哦，百合性寒，别放太多，15到20克就够了。2. 早上咳，可能是肺寒惹的祸。早上起来咳几声，偶尔带点白痰，这可能是肺寒，就像肺部住凉了，需要驱寒暖肺。慢性咽喉炎、过敏性鼻炎的朋友更容易早上咳嗽，这时候可以试试姜大枣汤吧。生姜驱寒，大枣补气，再加点葱白、红糖，效果更好。做法更简单，生姜3片，大枣5颗，加水煮沸，再加点葱白和红糖，暖暖后喝下去，咳嗽立刻舒服不少。这道汤还能预防感冒，对于流感初期、支气管炎、咳白痰的情况也有帮助。3. 白天咳，可能是肺燥或肺热在捣乱。白天咳嗽，而且是前咳，没痰或痰很少，这可能是肺燥或肺热。肺燥就像肺部太前了，肺热就像肺部发炎了。肺燥可以试试沙参玉竹老鸭汤。沙参、玉竹滋阴润肺，老鸭滋补，三者搭配，清热润燥，止咳化痰。沙参30克，玉竹30克，老鸭半只，加点葱姜，炖煮到鸭柔烂熟，汤汁浓郁即可。肺热，如果是黄黏痰，那很可能是肺热。试试川贝枇杷粥吧。川贝母化痰止咳，枇杷叶清肺热，精明养胃。川贝母10克，鲜枇杷叶15克，前枇杷叶减半，粳米100克，煮成粥，加点冰糖调味，别加太多糖。重要提示，以上食疗方仅供参考，具体用量请依自身状况调整。食疗效果因人而异，并非人人适用。咳嗽严重或持续时间长，一定要去看医生。记住，食疗是辅助，不是万能的，别自己乱猜乱治。早点去看医生，才能彻底解决咳嗽问题。祝你早日康复。